雨下的好大啊，但是我还是要来拍，不怕过，而且我现在没有带雨伞，淋着雨拍。大家还认得这一颗吗？我冒着雨来拍这一颗，扁扁圆圆蓬蓬的也都摘走了呀。我们来看，就是这一颗已经摘掉了，要看它就要明年了。好 ，see you。